位观众，大家好，我是陆正怡，欢迎收看《关怀台湾森林行脚》节目。插天山自然保留区是台湾北部重要的原始林分布地区，植被大多维持原始的状态，而且具有落叶性阔叶林与真阔叶混淆林等代表性生态体系。其中最珍贵的就是北插天山的台湾山毛榉纯林。它不但是文化资产保存法中公告的珍稀植物，更具有生态研究的价值。我们的外景小组为了一睹台湾山毛榉迷人的风姿，不惜顶着凛冽的寒风爬山涉水，深入北插天山去拍摄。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去寻访台湾山毛榉。天才蒙蒙亮，外景队一行人起了个大早，开始准备登山的装备。囫囵吞枣地吃着吐司夹肉松，虽然简单，但大家却吃得津津有味。天公不作美，不时飘着毛毛细雨。大伙儿担心这一趟寻找台湾山毛榉的行程可能要自求多福了。由于这次的拍摄过程较为艰巨，所以台湾省林务局新竹林区管理处特别帮我们安排了3位有丰富登山经验的巡山员陪同。像这位胡子长长的先生，可是当了30几年的巡山员，经验十分老道。有他们的协助，相信这次的探访活动一定能顺利成功。整装完毕之后，大家各自背起行囊，准备征服北插天山。只见外景小组中已经有人被这些重装备压得东倒西歪，不胜负荷了。哦。走进东满步道，也就进入了插天山自然保留区的范围之内。保留区涵盖了台北县乌来乡、三峡镇与桃园县复兴乡的一部分，面积约有7760公顷，是雪山山脉北段最高的棱脊。山毛榉的话，就是从北插一直到南插这一块，这块林线，这块林线，它是在林线上面。对，它是在林线上面。只要走到走到那个滨岸小屋之后，往上走就是到北插嘛。北插一直往南插，这一块就是台湾山毛榉自然保育区这样子。这里由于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不但全年的降雨量有3290公厘，相对湿度更高达90%以上。难怪在干冷的冬季还一样飘着细雨。这种温带重湿型的气候非常有利于植物的生长。海拔较低的地方大多是属于榕南林带，浓密的阔叶林中，不论高大的乔木，或是低矮的灌木丛，以及覆盖在林下的蕨类和苔藓植物，都生长得十分茂密。不要动哎！就连枯木上也长满了各式各样的菌类，处处显得生气蓬勃。走在林间的步道上，偶尔会踩踏到满地的红叶。抬头一看，
原来阔叶林中伴生着许多的枫树，满树的火红为灰白的天空增添了无限的热情。幸运的是，我们竟然发现了难得一见的台湾蓝雀，它美丽的身影一闪即逝，让人有惊鸿一瞥的惊艳。两只，靠过去就可以了。这样走过去。翻过一座一座的山林，转过一个又一个的弯路，我们发现林相渐渐改变了。清一色整齐划一的针叶树林，让人看了清新舒畅。您可别以为树会自个儿长得这么好，这可是林务局辛勤造林的成果。再往上走，风势越来越大，加上这几天大陆冷气团来袭，更让我们被吹得快站不住脚，连树干粗大的柳杉也被吹得左右摇晃，震耳的风声使得寒冬更显萧瑟。走着走着，腿乏了，背酸了，肚子也饿了，拖着疲惫的身躯，心里想着热乎乎的鸡汤和暖暖的棉被。终于，我们到达了今晚要扎营的处所。好，那个，我走呀！哦，终于到了，啊，到了，到了。对，拢无力，拢无力的。好不容易啊！大家都已饥肠辘辘，连忙到小溪旁取水煮食。来，加油，加油！对。大爷呢？哦，热乎乎的，上面了。哦，香喷喷的。虽然只是泡面，美味却超过佳肴，也让人深深体会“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的真意。因为每根面条都是大家走了几里路扛上来的，哪有不珍惜的道理？吃饱喝足后就得干活了。小溪旁的台地地势平坦，正好扎营。女的，这女的，这边啊，还有。因为土地矮吧，那有这个鱼哦。哎，右边啊。大伙儿通力合作，一会儿的功夫就挣起一个有棱有角的蒙古包。山上天黑得快，加上阴雨的天气，不到下午4点，天色就已经灰蒙蒙的了。大家准备好明天拍摄要用的装备后，就围聚在一块儿，听巡山员们诉说着山林里的故事。今夜我们就在灯火明灭间，伴随着潺潺流水声，沉沉地进入梦乡。台
湾山毛榉的群落分布在鹿背山到鲁佩山一带，海拔高度约有1800公尺。外景队非得登上北叉天山的顶峰，否则难窥究竟。由于地势崎岖，加上天候不佳，外景队是否能排除万难，如愿地找到珍稀的台湾山毛榉？且让我们一起去看看。清晨，空气中弥漫着一股雪花般的气息，轻轻柔柔，冰冰凉凉的。虽然没有昨日冷冽的寒风，但是温度却只有摄氏5度。我们整理好轻便的装备，便朝着北叉天山的顶峰勇往直前。上山的路程越来越艰辛。除了坡度陡峭之外，路面更是湿滑泥泞，盘根错节。小口袋啊！来上来！外景小组还经历了一次难得的泥浆洗礼。来，脚踏稳，脚踏稳。来，好，来，脚对找个姿势。来找个姿势来。好，这边比较好走。来了，当我们正走得灰头土脸时，眼前乍现一道曙光，太阳从北叉天山的身后升起。这个的后面那座。金黄色的阳光洒满全身，连心头都暖和起来。看着巡山员们在这样恶劣的地形中走了这么久，还是一样健步如飞。惭愧之余，不禁感慨平时没有好好锻炼强健的体魄。我们的摄影师也因为脚伤复发，正由巡山员热心地为他推拿呢。皇天不负苦心人，我们终于看到成片的台湾山毛榉纯林，英挺地矗立在山头。台湾山毛榉又称为台湾水青冈，属于壳斗科山毛榉属。它的分布状况非常特殊，是一种退缩性不连续的分布情形，范围集中在北叉天山棱线到南叉天山棱线之间。往往在棱线下方50公尺处，可以发现它们的踪迹，而且大多会形成纯林的群落。这片台湾山毛榉纯林的面积广达290公顷，是全台湾最大的落叶纯林。由于落叶林通常生长在北半球温带气候干燥的地方，所以在重湿型的北叉天山有落叶纯林的存在是非常奇特的事。另外，根据研究显示，台湾山毛榉是一种冰河退却后决移的植物，
不但古老珍贵，而且是台湾固有的树种，可作为生态学上研究的活化石。但是根据它分布的状态来看，台湾山毛榉在本省是属于衰退的物种，加上它的结实率低，天然更新非常不容易。如果我们再不好好的加以保育，极有可能会被其他树种所取代而消失不见。繁华落尽的枝干，在长满建筑的林中显得特别出众。满地刚刚掉落的褐色叶子，被雨水洗得晶亮。冬天的台湾山毛榉，仿佛遗世独立，苍劲之中带有老者的沉静内敛风范。现在已经是冬季了哈，1月初啊，所以说它现在的叶子都已经掉落在地上哈，地上这些红色的，有点褐色的叶子，都是它掉落的叶子哈。那它现在正在发芽当中哈，它发芽之后，将近过2、3个月的话，它就会开花，开花后就这样到了5、6月的时候，就会成常绿的哈叶子，相当的美哈。后来一直到冬季10月的话，它颜色就开始变色了哈，变成红色的啊。后来到现在这个冬季的时候，它就会掉叶这样子。仔细一瞧，才惊觉树枝头的小黑点不是枯枝，而是新生的芽苞。这些蜷曲的小生命，正等待迎接初春的第一道阳光，绽放满山翠绿。幼嫩的芽苞，衬着翠绿的山峦，您是否也感受到新年新希望了呢？稍待一会儿，我们还要带您去拜访参天的古墓，您可别错过了。除了台湾山毛榉，插天山自然保留区中还有一项珍贵的天然资产，就是以扁柏和红桧为主的桧木巨木群。10余株的巨木直耸参天，为森林增添了另一番豁达的气势。回程时来到一个岔路口，巡山员告诉我们，再往下走就会到达著名的鹤威巨木群。这些巨木的平均树龄约在800到1500年之间，也就是说，有些巨木甚至在唐朝时就已经存在了。看着它们粗壮的身躯、高耸的臂膀，以及那饱受风霜的面容，让人不禁对它们旺盛的生命力崇敬有加。路的底端有巍峨的神木群，它是由8棵100年的桧木盘根错节而形成的奇观，人们管它叫做八仙过海。我们现在到鹤威山的鹤威神木群我们到这一棵，它是非常的形状非常的奇特，而且它是盘根交错这边总共有8棵桧木一起连在一起，所以说它是一个生命的共同体啊。山岚一阵阵的飘过，弥漫整个树林。我们立刻陷入蒙蒙烟雨之中，只得加快脚步赶路，否则天黑之前可能到不了登山口了。
正当我们走得精疲力竭，眼看着就要天黑了，忽然间，我们的吉普车像救世主般出现在眼前。可能是太感动的关系，我们的摄影师兴奋地在地上打滚，为这次的探访之旅画上一个完美的句点。北叉天山自然保留区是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公告的自然保留区，所以它受到文化资产保存法的规范。那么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的规定，我们必须维持这个地方的一个自然生态的一个原貌，不能去改变它。所以这个地方在管理上面，我们目前呢最重要的就是做一个巡视，我们巡视员呢加强的巡逻，希望能够维持这个北叉天山自然保留区在受到文化资产保存法的规范之下，不要受到人为的这个干扰或者人为的盗采，所以巡视工作是我们目前管理上最重要的。第二个呢，我们是要监测这个北叉天山自然保留区整个森林生态体系的一个资源的一个变动情形。这个监测呢，我们必须把它精确的把它族群的这个变动，包括植物、动植物呢，在图上呢把它明显的标出来。那么这样长期的监测，以便能够掌握整个生态的记录。第三个，我们是希望能够做一个水文的观测站，希望能够把握这个北叉天山的这个微气候，这个是目前我们在管理上的措施。看完了惊险刺激的北叉天山寻找山毛榉之旅后，您是不是也想到郊外走走，一清山林的芳泽呢？还有大半天的假期，出游要趁早。祝您有趟愉快的旅程，我们下周再见。生命的